你放开，你别再跟着我了。玲玲，你就听我解释嘛。喂，判了刑的犯人还能上诉呢，你怎么就不听我解释啊？玲玲，你能不能跟我好好说一句话？冯玲玲，玲玲，吕小文，你能不能别老像一个跑跑糖一样跟着我呀？你知不知道你现在完全就是一个窝囊废？冯玲玲，我就是离不开你，我爱你，我们不要离婚好不好？我就问你，你到底还爱不爱我？你还爱不爱我？李小维，你别傻了！你还爱不爱我？小维，找死啊！你俩有病啊！你刚刚吓死我了，你知不知道啊？你要是再这样抓住我怎么办啊？玲玲，你知道吗？我的眼里只有你。玲玲，你真原谅我了？好吧，我承认，我还是挺爱你的，但是不能马上原谅你。没事儿，有你这句话就够了。我等你，我等到你原谅我的那一天。不过你要先答应我，不能离婚。但是你得给我一点时间，让我再好好想想，静一静。好了，快回去吧。